玩命关头七完结篇。保罗沃克车祸身亡的悲剧让环球影业的主管决定退一步来厘清首要之物，例如处理拍摄中的玩命关头七。历经玩命关头三东京甩尾的票房灾难后，片商为了卷土重来，在玩命关头五中让上一集的熟面孔和全新角色登场。对环球影业而言，最理想的情况就是想出让沃克饰演的车手能在续集中完美退场的方式，同时也维持他在这部片里的角色完整性。也许环球影业应该想办法删改玩命关头七以凸显沃克戏份，不然就得写出让人眼睛一亮的脚本。到时你会捧这部新片的场吗？